大家好，这个周末我们来到了阿那亚雾灵山，这儿这个环境还挺好的，我还真有小京都的感觉，还挺好看的。这片园区很好看，仿日式建筑，跟京都很像。像吗？像，但是它这个草是改良的，京都的草都是那个苔藓，这儿的草就是草坪。第一食堂。下车后，我们先来到阿那亚园区里的万寿锅，准备尝一尝这里的寿喜烧。餐厅采用的是日式榻榻米的就餐环境，整体设计简约朴素，没有过多的装饰，却营造出一种安静舒适的氛围。在这里，建议大家提前预订包厢，靠窗的位置视野更好，窗外绿意盎然，一边品尝寿喜烧，一边欣赏自然风景，整个用餐体验也会更加惬意。午餐结束后，我们前往今天入住的蓝野酒店。酒店依山而建，与周围的森林融为一体，没有城市酒店的喧嚣，更多的是一种隐匿于山林的宁静。办理好入住，推开房门，窗外满眼皆是山林绿意，伴随着清新的空气和蝉鸣鸟语，这里不仅是今晚休息的地方，更是这次雾灵山之行放松身心的开始。去剑山本院。做休息后，我们便坐酒店的接驳车去了剑山本院。哎，小柯基。那我在这下吧。下车注意安全啊！带好随身物品。再见。小溪这一块是一市集，然后市集底下就是小溪，有好多小溪。这是吃的地方。在市集里，我们点了杯现榨的西瓜汁，冰凉爽口，十分解渴。离开市集之后，我们就去了对面的剑山本院。剑山本院建在山林中，与自然融为一体。来到这里，不只是换了一个目的地，更像是走进了一处远离喧嚣，让人放慢脚步，静心感受自然的地方。远处是一个小瀑布。叶伦在这喂鱼呢。这在这拍照呢。还能斗鱼。这鱼好肥啊，水巨凉。我试试我的签儿。放水里。啊，放这儿。我这写的是啥呀？哦。水签是剑山本院进门门票里边附送的。
小叶，这儿吃烧鸟吧。小溪，真的跟京都有点像。晚饭我们来吃的是蓝野酒店旁边的烧鸟，味道很好吃，也推荐大家来吃。苏打美酒。吃完晚饭后，我们参加了酒店组织的提灯夜游。我们在蓝野酒店进到多功能厅，我们要提灯夜游。有一个打卡的章，排队盖章，提上了，哪儿提着呢？这样的。这是来打的卡，在那个酒店这儿盖的第一个，盖到第4个了。第4个打卡点那儿还有个自助清酒机呢。我帮你投币。你把投币弄一下吧。我给你决这3件。不是你要分哪个来着？这个。这个。哦，2枚。然后呢？摁吧。喝一口这个小清酒，只有4层。它就是酒，很辣。我点的还是甜的呢，结果还是这么辣的一个，就跟白酒一个味道。我们到第5个打卡点了，蓝野汤泉。你应该来放一个。这样吗？这什么呀？去打卡。最后一个盖上。少吃点吧，好不好？分别好吗？最后的效果还挺有意思的。Day 2。第2天一早，我们便出发去了雾灵山。和很多需要长时间徒步的山不同，雾灵山是可以自驾上山的。到雾灵山了，一路沿着盘山路缓缓前行，沿途满是森林与山谷的景色。我们第一站便去的半山腰的宜然亭。来到宜然亭入口，上去看一看。仙人居，大马蜂，怪不得山里蜜蜂多呢。哦，好看呐！从宜然亭出来之后，我们便开车上到了主峰。上山，这还有这种接驳车，可以直接接驳到这个山顶这儿。有野花，上去，就是有一片乌云。气不差。这个，福林仙境，山脚下全是云。到顶了，雾灵山山顶，主峰山顶，燕山主峰。好了。京东之手。哎，那儿有个五龙头，什么意思呀？是5个那个石头就是五龙吗？
条龙泛化而成吧？幻化而成的石头。多高？1.9米多点。1.9米多。我们下山了，下山这儿就是五龙头。那儿，从那儿上来的，哇，好看的。海拔山顶是2000多米。下山途中，我们还去了一趟龙潭瀑布。到龙潭湖瀑布索道，我们是坐那个索道，门票是80一张来回，直接坐就行是吧？坐下。呜！啊，踩上边哦！哎，他们俩在前面。我说这绳要断了怎么办呀？应该不会。哦，这个还挺好玩的啊！我们坐在了这个索道上，害怕吧？害怕呀！这是一根绳，你还放？哇，底下万丈深渊，全是大树森林。哦，这好高呀！这个龙潭湖瀑布还真是挺好玩的，这个索道推荐大家来。哎，那儿有青苔，在石头上长的青苔。马上就要到山脚下边了。这儿是那个瀑布的源头，可能一会儿就到山下了。太小了。哇，这里的水特别清。小瀑布。离开瀑布，今天的视频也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。